说到这出去玩，最怕就是花钱受气哦。有民众就投诉他在宜兰的旅游网站上面呢，相中了一间饭店，这个房间看起来呢美轮美奂，开心的订房，没有想到住进去之后才发现，这真的是差很大。不但呢窗户被封死了，看不到风景，壁纸还到处的发霉，让他出游的兴致顿时少了一大半。兴冲冲的入住饭店，打开房间窗户要看看风景，结果哎，怎么会这样呢？还有这个窗户，打开给你看一下，完全都是封死的。我们现在在七楼哎，这样会不会有问题啊？小心的还不止这一样，洗手间抽风机和机车的引擎声真是有的拼。怎么那么大声？这样太夸张了，这样子会不会有问题啊？再往墙壁一看，越看越倒胃口，就不知道是发霉了还是长青苔。哎，你看还有墙壁，这墙壁怎么回事？哇，这边也是，太夸张，连壁纸都剥落了。有民众到宜兰这家饭店入住，当初就是相中网络上美轮美奂的照片，定价4000多，打折后3000多的房间，结果民众说入住之后落差也太大了吧，照片有美美的窗景，但实景的窗户却被牢牢封死，还有照片上各个角落又干爽又舒适，实景却是壁纸到处发霉。宜兰县政府推荐的饭店，所以我选择了它，假日的价格2880，还蛮划算的，可是来的时候跟事实上完全不符合。如果他真的很不满意、很不高兴的话，我们可以做一个退费的一个行动。对，虽然业者说当下可以反映要求换房或退费，但是投诉民众说网络照片偏很大，出游的兴致少了一大半。中央陈广瑞、徐艺林台中采访报道。